前几日，小燕看到赵露思和曾黎深夜约饭，之后又一起来到赵露思的甜品店，俩人与一众工作人员站在前台，跟着音乐跳舞，欢乐的氛围让网友纷纷评论，这是什么神仙友谊啊。前段时间，小燕还在位于横店的剧组看到了赵露思和曾黎等人，当日赵露思身穿一袭红色古装戏服，站在片场给自己补妆，等待拍摄期间，赵露思抱着水瓶喝水，随后走到曾黎面前与他聊天，曾黎先摸了下赵露思的小脸，又为她整理着额头的发丝，互动真是满满宠溺啊。接着姐妹俩到一旁边溜达边聊天，在现场准备好后正式开始当天的拍摄，赵露思、曾黎和郭涛及几位对戏演员一起走上台阶，反复拍摄几遍后结束，中途一位对戏演员的头饰掉落，赵露思贴心帮忙重新戴好头饰，还向对戏演员手动比了个赞。收工后，赵露思在片场看了会儿手机，短暂休息之后发着语音步行离开。